面请您欣赏反七口，表演者杨九郎、谢金、曹鹤阳。这个德云社的相声大会，哎，节目，谢谢，这是我们奶奶是吧？这是啊，节目一场接着一场，哎，今儿呢非常的荣幸啊，能跟我的师爷，对，这个谢文金先生，哎，你别那么客气，这个，下回叫大点声，你叫我什么？叫您师爷呀。哦，这个私底下好像叫他的比较少，哎，是，嗯，哎。这个今儿非常有幸，哎，我们爷俩呢在一块儿合作，哎，平时呢这机会可以说是鲜有，没有搭档过，对，嗯，今儿这日子也好，是，叫钢丝节呀，哎，而且是最后一天，哎，郭德纲的最后一天，对，像，嗯，话不是啊，就是钢丝节节日的最后一天的庆典，哎，马上就到，哎，这一场也挺特殊，嗯，这末一场啊，最后一个。闭幕式，哎，对，类似于闭幕式这么一个小环节，哎，没错，哎，对，这节目是一场接着一场，没错，而且今儿有一个主题啊，哎，今天是什么主题，啊？叫群口相声专场，哎，都是两个人以上的节目，哎，您从刚才那场往后听，场场都是群口相声，哎，人比较多，对，你看刚才了吗？刚才是这个张九来，嗯，阎鹤祥、王九龙，还有这还有谁来着？不认识，对。就那个您应该认识，那是我们二队的队长，哎，对，那是李鹤东先生，哎，这个先生，对，这哥四个表演，这叫八那仨都是小姐是吧？对，哦，不是，为什么他加个先生呢？那不是那几个都是老师吗？哦，看不出来，嗯，对，这哥四个表演还挺卖力气，哎，不错，哎，背四个罐，哎，考验这基本功的。您看了吗？这群口相声这特点就是这样，是它就是人多力量大，这人一多呢，它就热闹，嗯，对呀，啊，您看这台上跟台下呀。都是如此，嗯，您说台上这是舞台，台下呢家庭生活亦是如此。哦，家庭跟这个人多人少也有关系吗？哎，您要是想热闹，人就得多，就多生。哎，对，啊，您是不是您有心得是怎么着？啊，这一点呢，我就特别羡慕我师爷。这羡慕我什么呀？哎，我当着大伙儿，我采访采访您啊，就是您这现在这家庭这是几口人呢？反正我要算那个前妻嘛，嗯，算不。那个不是，就是前面的家庭算吗？还是前妻？您问您哪个？啊，不，那前面有两次了，有两回了都。不是，您说的是就是当下呗。可您这收集给我们收集奶奶呢是怎么着？干嘛呢？不是，就是您说现在的婚姻是啊，就是目前您这家庭一共多少位？哦，我们家里满打满算六口人。您听听，哎，您听听。六口人，六口之家呀，对，这数字都很吉利，嗯，六六大顺呢，哎，可以说是人丁兴旺，是啊，而且这个生活质量它也有保障，托您的福，要不说我羡慕人家呢，这有什么可羡慕的？就说我的生活啊，啊，有一天能够像我师爷这样，也离婚，我离婚干什么？不是，没有，我给你，我可以给你撺掇撺掇，真的，您不用，您不用，我给你买两条绿帽子，没问题，两条两条买，您听听。不是这心得就不用传授了，哦，不用传授了。我说我羡慕您这家庭生活质量，有啥质量？我都骑小牛了，还有啥质量？我们连小牛都没有啊！哦，您我们只能骑九南，哦，您骑条疯狗，你干嘛？我就说我很羡慕您，哦，羡慕我。我的生活能像您一样，能达到您那个标准，我就知足了。不是，我觉得您也行啊，您家里对吧？人口也不少，嗯，是吧？我们家人口是不少啊！哎，您家里有六口人是吧？跟我一样。哎，不啊，不不，您家是六口人，我们家不是。不是，您别闹，我还是了解您的。您家里六口人，那您家几口？不是，我们家呀，人多啊，七口人。这七口比我们家多一口人。哎，宁添一斗，不添一口，啊。您别看，就差这一口人。差出好多行似的，您别闹了，真的，嗯，我了解您家，您家跟我们家庭一样，六口人。谁说的呀？这谁说？后台都知道啊。我们家七口人，六口，七口，六口，七口，六口准了，七口定了。您这不抬杠吗？谁跟你抬杠？不是大钢丝节的，您在这儿干嘛呢？您要不这么着啊？您不说您家七口吗？嗯，那么多，咱算算人口行不行？我要不演出了。
当然算人口，后台全是群口，这有什么可能？不是我这钢丝节，我好不容易我演一场，完了不让我演了，你这不是那爷优酷也给你录像了，算你的。不是，咱就是当着大伙算人口，算人口，那行行不行？也行行，那您等着，哎，我拿那 iPad 去。好，您回来吧，回来吧。您算这么几口人，您至于拿这 iPad 吗？您不是那我怎么算呢？这咱拿手指头就算了呀。你看我这手，杨丽萍的，我这多灵活呀，对不对？我给你算呢，你想哎，这怎么算呢？你比如说，嗯，一算拳头，嗯，这就是五口。哦，一二三四五，这就五口人。嗯，小拇指出来就六口了。嗯嗯，无名指出来就七口。哦，这无名指一出来，对，就是七口了，就七口人了。准出来，哎，出不来，您放心，肯定出来，踏踏实实的。那咱就算算，咱要算，咱就白算呀。这不是天已经黑了吗？哦，咱黑算，没听说过。不是，咱不得挂点彩儿吗？挂点彩头，挂点彩头，可以呀，可以吗？可以，可以。那您说，咱，咱这样吧，咱咬咬牙啊，咱赌他一个亿，一个一张的。是吧？干嘛我烧给你是怎么着啊？中间印一个郭德纲的头像。这不是不是你哪有一个亿的钱呢？不是那赌多少啊？不是咱俩就一百块钱，一百行吗？可以，哎，可以，一百元，嗯，可以，可以，好，可以，行，那就一百元。对，就比如说，要是算出是七口人来了，这是谁赢了？您赢了呀，就是我赢了。对 对， 对，我赢了，我就拿您一百块钱。对对对，是这意思吧？您先拿我是吧？对对，这个要是算出是六口人的，是您赢了，我赢了，然后您给我一百块钱。好的，是这意思吧？里外拿我二百块钱像话吗？是二百吗？不是，谁赢了就这得这一百块钱。哦，算对了为赢。哎，对，算错了为输。对 对， 对，可以，嗯，好，可以，嗯，那我先给您算了啊。那您就算吧，您算吧。嗯，头一口你爸爸。哎哎，你等等，这怎么回事？还有回音呢，这怎么？您等一会儿，有扩音器，您知道这块儿？您这扩的有点大了，这。我说师爷，我那意思啊，哎，您说咱就这一百块钱，您是能不能给我现金呢？我们一般的都是支付宝啊，对，现金能，现金能不能给我现金？四根什么乱七八糟，这是？我感觉你这跟 rap 似的，这。哪有现金？我没有现金富裕的，我不是就是现，不是您可以给我微信可以转账啊，那也行。您别支付宝、花呗，这我就不行。这个，我不至于，我一百块钱我还花呗去？还按揭？我这也太怂了，我这不至于，知道吗？一百块钱我没问题，现金也能给你找来。现金能给我找来吗？现金能找现金。行行，好好好，行。啊，您算了，行吗？现金啊，哎，嗯嗯，头一口你爸爸。哎，等一会儿。等一会儿啊，我那意思就是我想啊，还是要这个现金比较好一点。哦，又改现金了。对，因为有的时候您说这个支付宝里有零钱，再提现什么，还有手续费。那一百块钱能提什么呀？那不是我哪有多少钱？我要那现金，要现金啊？对对，啊，行行行，要现金啊，行，嗯，算吧，嗯，掏一口你爸爸。哎，你先等一会儿，你老着急，你好好。你逗哏，你老拦拖什么的？这么大个儿，哎，我跟您说啊，就是现金，您能不能给我一张就是坎儿新的新票？啊，这放心呐，一个73年，一个84年，没问题，都坎儿。坎儿新，哪个坎儿啊？你不要坎儿吗？不是，我说坎儿新的坎儿是啥？我天津听不懂啊。哎呦，你简直！您这老北京的坎儿吧？您这是？我跟您说，就是崭新的，崭新的。你说崭新？好了，您别给我拿一张过来，回头缺七个角，这我也花不出去。缺七个角，那还是烧去的，那还是哪有缺七个角？一个亿吗？是吧？对，没问题，崭新的新票，中国银行刚给你取来，现金啊，行不行？行，次选是微信转账，好不好？嗯，哎，行，好，算吧，算吧，可以算了哈，算吧。嗯，各位看出来了吗？刚才答应我三回了，这回我说他还得答应，那我可算了啊！哎，您快算了，算了，嗯，头一口啊！干嘛你？废话，你嚷嚷什么你？谁嚷嚷？你这孩子多少次了？这怎么意思？您这到底是算是答应啊？您这答应算啊？说清楚了啊！算，说清楚了，算人口吗？算人口啊？拿钱吗？你要再答应啊！啊，我这一扇子啊！啊，我这一扇子啊！我写你个不孕不育，我跟你说啊！你低头干嘛？
您算，你以为这样就没有？哎呦，这还一个啊！我不答应了，行、嗯、吗？头一口你爸爸，他们答应了，他们答应了，尽量别答应啊，别答应，不答应。我消点好吧，还是作业溜的少啊？老祖跟这儿呢，哎呦，哎呦，您算您算不算？算啊，算啊！我刚才我是没答应。是你没答应，别答应了啊！我刚才我给咱干脆这个口咱就接过去，都知道啊。行，都这都已经很熟悉了。哎，对，那个二一口、嗯、你妈，嗯、你们家玩的够嗨呀、啊！你们家，跟宿舍似的。哎呀，三一口呢？你哥，我哥是什么？这走一小折，你这。我见着跟你们北京人救活救活吗？我们这儿不随便加儿化音。你哥、你嫂子、你媳妇儿，六口人。你看，多明白。对呀、啊，你看对，对呀、啊，七口人吗？拿钱吧，来、啊，您把您那眼儿睁开行不行啊？您这是怎么死都瞑目？你睁开，不要欺人太甚，好不好？哎，六口小拇指出来，这是六口、啊。你搁这儿，您搁这儿，我搁哪儿啊？我给搁灯上，看看，这个太高了，六口人嘛，这不有什么？不是，这是矫情什么？这是七口啊！这是六口，这是七口，这出来才七口呢，这不七口吗？他往外框过，你没听说你没有这样的啊？你要这么不认账的话，我跟你说，我找一帮忙的啊，我跟你好好教你教你，咱掰扯掰扯。好家伙，他要找帮忙的，他告诉当事人，你看没有？行，真的，我得找一个来那个帮忙管事的，有没有？哎呦喂！哎，你还找一个帮忙的，叫你别聊天了。哎呦喂！哎呦喂，差点！快！哎呦喂！哎，兄弟！哎呦！我不知道你上来，我不知道你要。我找错帮忙的了。十一号飞是吧？啊，对，十一号奔深圳。我都会管，我都会管。周玉普演的可行了，搭子啊！哎呦，你们俩在亲上干嘛呢？这是我找你帮我忙，这、哦、谢您叫的我，多新鲜呀！咱一会儿聊，哎，行，一会儿聊。那不远送了，行，好，不远送一会儿啊，走吧，不远送。我走哪儿去都？这边我找你帮忙呢。一会儿聊，找你帮忙，把我扣紧。算人口，刚才算人口啊！哎，我说他们家六口，他非说七口啊。我你怎么还脱人衣服呢？你刚才扒的人家，不是我扒的，我就抱着。他们家本来就六口，非说七口。啊！你说这怎么弄你？我刚才算完了，就是六口，他死不承认啊，非得说这个出来七口。你这不往外诓我吗？您先等会儿，哪有这么干事？您先别着急，我捋一下啊。您跟他因为家庭人员的数量产生了问题。对，我们打赌了100块钱啊，还挂赌了是吧？多新鲜！挂赌了之后。谁家人口不对？他们家人口啊，我算他们家人口。他说七口，我说六口，不是您是赌100块钱。我操，您是大辈儿啊，但是你不能谁家你都去，知道吗？这个他没去我们家啊，啊没去啊，不是，人家100块钱去他们家不够，人家的人数有问题，干嘛你算啊？哎，对呀，为什么你算呢？不。你提出问题，你让他解决这个问题不就得了吗？嘿，还是你说的，您还是这么简单的问题，他费什么劲呢？对不对？对呀，他家人让他自己算，他一算出来，你看哦，可能你记错了，可能是他说多了，这不就出来了？太对了啊！回来，你那么远干嘛呢？拜拜。谁家人口？算的是我们家人口。你们家人口你自己算呢？我给你算什么呀？我算啊，你自己算。我算就我算。哎，他算我也。我算就是七口。真是，来吧，我算就是七口。我算了啊，来吧，注意啊。妈，你漏电了，这都。干嘛呢？没事。你以为下面干嘛呢？这是不是怎么了？那么大的什么什么爷爷，这是一个话。来了啊。我都替你高兴，真的，快，我等不及了。我离你远点儿。妈，你受了辐射了是怎么着？你来啊，看着啊，算了啊。你说这怎么办？你说怎么弄这个？好家伙！
你们二队有医保没有？你们二队别二位，一位一位，二队二二队啊！你还乐不乐？不是，我等你这个。哎啊，头一口，汤姆老公公，抄着了，你下去吧。换一个，太早太早了。他们老公我们俩，您稍等，我妈，您是不是智力有点问题？你听清楚没有？他刚才说的是什么？你就哎，你就这样。他说，他不，你为什么要哎呀？是不是因为他得说出？对呀，说出。他人家说，爸爸，人家说了吗？你看人家哎了，人家说出来了吧？人家说是他们老公我们俩，他没说爸爸。他说的是什么玩意儿？他，你再让他说一遍。你没说那个玩意儿？哪个玩意儿？你再来一遍，我这回他说瓷实了，我再对说瓷实，你再来一遍。这儿来两分，你知道？来啊！意外，你这哎，您注意了啊！老爷子，您注意了、啊。来，头一口，他们老公我们俩，我妈、我哥、我嫂子、我媳妇儿，您看是不是七口？你看，四老师啊，爷们儿，钱吧，爷们儿，我总感觉你要亲我，离我太近了。给钱吧？怎么？你钱多烧的？100块？别套，钱多烧的？给一百，一百。为什么要给他钱？咱输了，人家输了，人家无名指出来了。他怎么算的？他就刚才说算。你认没认真听讲？你这个智力骗你一半都好骗，知道吗？看啥？我没那么多钱。他刚才算的时候我都听见了，他们老公们俩，他妈、他哥、他嫂子、他媳妇儿，对不对？给人钱。没看出来，我再来一遍啊。他们老公们俩，他妈、他哥，你别晃行吗？还赖我行啊？啊，你改刘谦了，你这干嘛呢？他们老公们俩，他妈、他哥，他们老公们俩，他妈，他们老公们俩，他妈、他妈。他妈不少啊，他妈还没看懂，他们老公们俩里有他妈了，他这还一妈，他俩妈啊。哦，对，哦，过来，你再来一遍。什么？再来一遍。老来干嘛？你拿钱。什么拿钱？你别着，我给你，肯定给你、啊、你先来一遍，你先来，我再来一遍，你先来，我抓着你的破腚了，你来。站。嗯，来啊，头一口，他们老公我们俩，我妈、我哥、我嫂子、我媳妇。哎，死道婆，死道婆。我这儿拦啊。他们老公我们俩，就有你妈了吧？你又出来一妈？你爸包二奶？对吗？对吗？这怎么回来？怎么又来个妈？不是。怎么？你别不是。是这样的，哪样的？您别激动，您老句句都硬翻，我看着。对，哎，我软一点。您这样，您说，我跟您说呀，我俩妈，也不用那么软。我有俩妈。你怎么会？你怎么？我有怎么生的你？我是这样啊，这团购，对，团购这怎么是拼团？俩妈是还是因为什么呢？还是不、啊、对，我有一干妈。对，你听。干妈说的对，这是我妈那干闺蜜，这是我跟你说。哦，俩妈，那就完了。干妈嘛，那就完了，掏钱吧。妈七口，怎么又掏钱、啊？人家有个干妈，人家，你是不是疯了？你干妈算吗？干妈不算，不是一家人啊。对呀、啊，你干妈不算人啊，不，你干妈不算人，人干妈在这坐着呢啊，别讲说话，干妈。干妈没有血缘关系呀、啊，干妈，你户个本啊？你爸跟你妈不是什么关系？配偶对吗？对，跟你干妈呢？干配偶？干偶吗？那你就恶心，我跟你说，什么哪有干妈的事？反正就不算，干妈不算啊。干妈不算，我们家也是七口。不可能，你不可能，你算。真是的，我就挣不了你这100块钱了，你还给我弄这？算了啊，来，头一口。他们老公我们俩，你干妈再出来，我跟他结婚。干妈改奶奶了，你这边那不算我干妈行？不许你干妈了。我说我哥行吗？嗯，我哥，我嫂子，这是谁来着？你呀、啊，我媳妇儿。掏钱，你等会儿，你
老这么着急，你动动脑子好不好？哎，干什么你翻我内裤干什么？我没，我拿100块钱。他没有，他翻你的破腚了。不是你，不是你动动脑子。我动，你想想，别弄，别弄。我们这正出主意呢，兄弟，你别老欺负人啊！你等会儿，等会儿，你等我引导一下你。你还能不，你能不能回忆起刚才他的动作？他的动作，他恢复一下啊！他们老姑母俩，你说什么来着？你这干妈再出来，我要跟他那什么待着。这怎么这会儿不承认了？是不是？啊，这儿完了之后，他说：“那我算我哥哥行不行？”嗯。然后他嫂子，对，这是谁？我说他，他媳妇儿。呀，对呀。我就差喂你嘴里了。再看啊，再看啊，他们老两口子，他哥他嫂子，这是谁？他媳妇儿。五、哦，明白了，明白了啊？什么意思？我的天哪，他还没回去呢，他媳妇儿就出来了。对呀，回来，回来，回来。哎呦，我俩妈，我俩妈，你俩妈有什么可骄傲的呀？我爸爸干呕吗？刚才不说了，你解释完了吗？不啊，下面接着来，再来，你再来，什么就再来？我是没说你干妈，你干妈，俩妈妈，你往下走，往下走，你往下走，再来一遍是吧？再来一遍，来啊！头一口，他们老公母俩，我哥我嫂子，这是谁？你，我媳妇儿，回去。跟着干什么？你还没回去呢，你媳妇就出来了。好，你们两口子够开放啊，你像话吗？不见面是怎么着？你没回去，你媳妇就出来了，那肯定是七口啊！你这个说这个，你们家就六口人，知道吗？不对，怎么不对呀、啊？不对，不对，还怎么不对？我们家就是七口人，不可能！你不对，人不承认，100块钱不值当的，知道吗？不对，我们家就是七口人。这你这人，我今儿临从北京出发，我还数了一遍来着。这人还有数的，三对零一个，嗨，七口人呢？哦，我是，哎，师爷呢？哦，这儿，哎，我干嘛呢？干嘛呢？妈，又我地雷炸了，怎么着？妈，你把爷爷种起来了，怎么你？因为下面有人拽我的，你给我种爷爷，你怎么？什么毛病？你现在不是你干嘛？你一惊一乍的干嘛呢？我要给爷爷使绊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爷爷使绊，你行行了，不要脸！你怎么回事？你眼睛小，等会儿你眼睛小不好捅，他那个好捅。我告诉你，就这才聚光呢。有点偏见了，你有点啊，你不是你好给钱，不是他老给你使绊，他老给你使绊，你老戳我眼儿。我戳我眼，不是眼儿，是眼啊！赶紧，相声演员说清楚了，这嘴里赶紧吧，下一番吧，快点快点吧。哎呦，你别你就踏踏实实给钱。我跟您说啊，哎，我这有那么脏吗？都是眼屎，这上面好嘛？我隐形眼镜是不是你粘走了？哎哎哎，别废话，你问他为什么一惊一乍的？哎呦，这是好良活的，爷，这是你，这是你美瞳吗？这是。行了，你踩我眼睛啊？不是，我想起来了，这个行了，粘里面的，粘上。哎，你老一惊一乍，这干嘛呢？我想起来什么？我想起来了，想起来什么了？您。我说句您吧，行吗？哎呦，太不容易了，来，算了。哎，你好，我行，少算我们家一口人，这人逗呢，这个，我少算谁了？你没算我儿子，你自个儿想想。你，过来看着我，过来，我过我瘾，过来。哎，你算我儿子了吗？再来一会儿，哎，你算我儿子了吗？去你的吧！这个状态应该是敌了，真是。还有会儿呢，还有会儿呢。你看住了，掏钱吧，掏钱吧。你算他儿子了吗？对，哎，你算我儿子了吗？废话，你给我滚，你给我躲开，滚！加戏的你们俩嚷嚷这么大声，我都听见了，我听见了。不是，我确实，这不就是你的问题吗？少算一个，确定是少算吗？他真有个儿子。对呀、啊，上礼拜生的。是啊，才2厘米。
啊，具体大小当然我是不知道了。对呀、啊，所以说这不就是你的问题吗？也是一个人啊，你为什么少算人一口人呢？我忘了，跟人掰扯半天了，最后让人给拿着短了，对不对？掏钱吧，别掏钱，别掏钱，宁可丢面子也不能花钱。哎呀，对呀、啊，钱是命啊，钱、哎、是个爷们儿，咱们得想办法不花这个钱吧。那咱想啥办法？没有了啊，我还有啥办法、啊？谢谢，我跟你说啊，你就是太要脸了。真的，你我还有多不要脸？你就是太要脸。你这，你像刚才你们俩跟打架似的，是他除的我，对，你们都这样。他除的我都不知道是啥事儿。你想想，乱乱哄哄的，其实他也记不住你们俩刚才说什么了，对不对？你也记不住，我也记不住。除了那句“你算我儿子了”，就除了这句，你是不是都没记住？是我可能还真没算。所以说嘛，既然都那么乱，你一会儿过去，你就来一个红口白牙、死不认账，啊，就特别硬气的跟他说。我算你儿子了，你能把我怎么着啊？哎，嘿，还是您硬气，真的，相信我没问题，没问题，那我就听您的。去去去去去，哎，杨你算我儿子了吗？你别着急，你眼睛再睁也睁不开了，知道吗？我跟你说，杨四郎，那个你站好，比九郎少五郎。你这是唱五环是怎么着？不唱。喂，我跟你说啊，不是你算我儿子？你别说，哎，我算你儿子。不是钢丝姐礼物吗？这是一个，没有啥礼物啊，没有啥礼物，你跺什么脚啊？你不是，等会儿，你再等会儿，你这干嘛？你扶着桌子，对，脸冲这边，把刚才那句话再说一遍。我算你儿子了，怎么了？你再说一遍。他爱听这句是怎么的？就必须让他懵。摁瓷了，我算你儿子了。不是你什么时候算的我儿子呀？哎呦，我什么时候算的？哎呦，你是不是傻？这不刚才算的他儿子吗？我刚才算的你儿子。不是你在哪儿算的我儿子呀？你怎么那么多问题呢？我在哪儿？在这儿，在这儿。我就在这儿算的你儿子。不是你这，我这不是你算我儿子，谁瞧见了？他的问题太多。哎呦，干嘛谁呀？这不大家伙都瞧见了吗？对，大家伙都瞧，对不对，各位？你听听，真是，你听听，真是正能量。这都是向着我说话的。真是正能量。对，天津父老乡亲，这都是。完，那我就认输了，没杠台了。那来吧，是掏钱吧，我给您道歉。哎，您道歉。行了，你别磕头，这不是给钱吧？我没跪呀。我跟你说，这就都明白了。给钱。您要是算我儿子，对，我们家就是七口。哎，承认了。您要是不算我儿子，我们家就是六口。那就没毛病。哎，100块钱给你50，我来50，哎，够面子吗？够这面子吗？不是，没问题了吧？不好意思拿着钱。你还有不好意思拿的钱？你让张九龄给你转400块钱，是不是你？是我，刚才是我干。对呀，你400块钱都收了，你不是你再捋一捋？瞧不起我这50块钱？你先别说50，你再捋一捋刚才他说那个话，你再捋一遍。他说我算他儿子，他们家七口。嗯，我不算儿子，他们家六口。我算他儿子了，七口。谢谢，咱轻敌了。我感觉你轻我了。我好像把你给卖了。怎么？你算他儿子，他们家七口。我就算，我刚才确实是算他儿子。你不算他儿子，他们家六口。啊，你现在是他儿子了，非得说的这么直白吗？那我估计我妈不乐意呀、啊，考虑不到你妈这个程度。哎呀，怎么这不是底？我们有别的底。不行，谢谢，这是我的错，这是我的错，我得想办法帮你找回来。那应该咱怎么找回来？怎么办啊？我看现设计他那么贼，小眼儿卡嘛卡嘛的，他主意多着呢。他，你这样，最简单的办法，简单有效，你给他来一个照方抓药。还得抓药去，我有这个智力。待会儿我给你阐述一下这个过程，好不好？你这样，一会儿你过去，你就跟他哭，你就跟他哭，他肯定好奇啊，哭，你怎么了？不对，你怎么了？我告诉他，哭的那么惨呢，是不是？全家都死了，你告诉他，你就说我们家困难，他肯定好奇问你们家怎么困难呀？你就说你们家人口多。哦，你刚才跟他说你们家几口人？六口啊，六口，你不能说六口了。为什么？你不能，你得告，你说六口抄不回来了，你得告他八口。他不，你说谎话不行。不行，我们老谢家不能说谎话。
真的，那钱就没了。我太爷爷会给我托梦弄死我的。你已经是人家儿子了，你太爷爷管不着你了。我太爷爷归他们家了，是打你这儿一刀全归他们家了。那他不就是相声世家了吗？你不对，甭抓着我。他就能申请非遗了，他就能唱高老庄了，没有谢派了，以后是洋派。那我不完了吗？就，所以不能折在这儿啊！我谁也不能折呀！你不能，你这会儿说个小谎无伤大雅。行，你就告诉他你们家八口，为什么说是八口呢？他不信，他不就得算吗？算到第六口不正合适吗？算到第七口是。你还没算我儿子呢，你是不是就找回来了？找回来了。算到第八口啊，你还没算我孙子呢，你大爷爷都睁眼了，知道吧？OK 了，就这么说 ，OK 了。哭哭，现在哭，玉姐，哦哭哭哭，家哭。哎呦喂，哎呦，师爷师爷，有事儿说啊，别乐，别乐，我这是乐，我哭呢。哭呢，哭呢！你再哭给我看看，哭哭！你们谁欺负我儿子了？不是来回占便宜，不是这哭哭什么呀？我们家困难，你们家什么困难？困难，哎，困难困难呗。什么叫困难困难呗？困难困难。我们家人口多，什么人口多？掐死俩！我下不去手，我来，我来。我们家八口人，什么？嘿嘿，我们家八口人。你们家？哎，你们家有八口人？哎，你不信？信，信，信，这有什么不信？你们家就是八口人。他相信我。信了不行啊，信了你这没法往下算了。不信了不行啊！哎，信了不行，你得给我往下算呢。我刚才算的是我吃亏了，哥们，我说我来我们家六口，我说有八口，行行行，差不多差不多差不多，不用说那么，我说拦住了，你这假拦托呀，我说我们家八口，算到第六口，哎，正合适，对，算到第七口，我说你还没算我儿子呢，算到第八口，我说你还没算我孙子呢，我还长你一辈，我怎么全告诉他了？所以吧，我为什么要拦你？人说话也跟单弦似的。对呀、啊，告诉他也得算呐、啊，你得抄回来呀、啊。告诉也得给我算，也得算，必须算。你都告诉我了，我还算什么？那不行，刚才我吃亏了，必须算。这我还怎么算呢？这个啊，他由大到小算啊，一口一口算不行，两口一块并着肩往外走不行。这跟刚才你算的那个算法一样。对。哦，哎，行行行，那就这一回行，行可以了，就这一回，就这一回，踏踏实实的抄个便宜。那我算了啊，什么毛病？来吧，干嘛你要下蛋？这是我都怕他窜出去。现在我算了啊，算算算，头一口，我先算你爸爸。哎。哎呦，感谢你，快过来呀、啊。答应啊！谢谢，我错了，咱不玩了。我怎么？你这个智力，哎呦，他怎么能先算你爸爸呢？你怎么能先算我爸爸？那我后算你爸爸，那就可以了吧？什么？他后也不能算你爸爸呀？你后也不能算我爸爸呀？不是，那我怎么才能算你爸爸呢？他怎么才能算我爸爸？他怎么着也不能算你爸爸呀！你怎么也不能算我爸爸？不是，那我要不算你爸爸，谁算你爸爸呢？谁算我爸爸呀？我算你爸爸呀！我去！好家伙，谢金这个放飞自我了。